开始数这条路。生巧克力。你的右手边，再见了。他说里面有5个桥。
然后整理到2点多。桐花。对啊，它是桐花树枝。现在这边是1号桥，然后最里面是5号桥，然后下来是另外一边这样下来。我帽子没有地方。鞭炮花。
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字，卷卷卷。我们开始数这条路总共有几种蕨类植物，这边一种，然后很像猪尾巴的一种、2种，然后下面3种，这边有一种4种，比较波浪形的5种，这是5种，好，这条路有5种。是红花，哦，这个石头，好逗啊！对啊，还以为他生病了。芭蕉扇，都是黄花。
左手边的话是我们的小型赛车场。然后还有鸭子，那如果需要鱼饲料的话呢，可以跟我们拿。对，租照片我们的店狗，租照片你们的店狗都可以自由活动，只要没下雨都可以活。对，然后这边的话是主体动物的话是我们的餐厅，早晚餐的话都需要帮我移动到餐厅。这边的话是人造溪流，一样有鱼可以喂，可是这里煮的鱼比较少。那晚上8点过后就会变流动热水，可以下去泡泡脚。那如果想整个身体下去的话，其实也是可以的。然后这个平台的话，平台是属于公用的，对，一整。对，那10点过后，基本的服务人员都下班回去了。然后这边的话有星空的投射灯，那如果不想要的话，遥控器在旁边可以放几个按灯可以。然后这个小木圆桌呢，它是一个蓝牙音箱，讲一下这个 QR code 帮我扫一下，然后帮我传个 A3，这样我们就知道你入住哪一间了。这边迷你吧东西跟冰箱的饮料都是自由使用的。怎样？他的脚很那个哦。他们还是不行？你是这样？太热了。调料摆饭跟餐具都放在那边，就把它放进去。然后这是我们华国饭会里面也有它底下面。
玉山景观。200公尺。向右转进入中山路270巷。这边的整条都是。行驶500公尺后，目的地会在你的左手边。好像我看到有。等一下，竹签直接放到下面那个木炭里面烧就可以了。还有几年呢？阿姨。啊。我们里面。那我也不要跟。多少毫米？不要只是这有层次的给你。那你们先。对啊。白酒。
拜拜。